思义，别人都说我是你的跟班，一提到赛艇队就只有想到宋思义你一个人。我也一直活在你的阴影下，但我从来没有觉得有什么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我是真的喜欢赛艇，我也知道只有跟着你宋思义，我才有机会走向更大的舞台。你找我出来就是说这些吗？这些天你每天都早出晚归，不是缺这个课就是缺那个课的。你是遇到什么事儿了吗？我没遇到什么事儿，只是找到了更好玩的事儿。这就是你退赛的原因。对。但为什么你还要给赛艇队找好替补？为什么还要亲自指导他？为什么还要他好好配合我们去拿冠军？因为我一直都很有责任心啊。我离队之后，当然要找一个补我位的人。宋思义，你当我第一天认识你吗？没事儿，你不说也没关系，但我总有查出来的一天。宋思义，以前你说什么我都可以听你的，唯独退赛这件事我不可能任由你胡来。你看你找的都什么新手啊，怎么可能替代你参加比赛？云倩，不就一个宋思义吗？你至于这么发现吗？瞧把我们小哥哥抽的，跟他有什么关系？看不淡，看不淡。云倩，你别告诉我你昨天勇闯男生宿舍是为了宋思义。我可什么也没看到啊！你至于这样吗？哼，你可是有前科的人。想想当初汇演的时候，你对我们家老秦都做了什么？干嘛把我说的跟女变态一样？我那是为了送自己的采访稿。很变态。知道那个宋思义吗？他根本就不是什么富二代，他就是一穷小子。然后他装富二代追女生呢。哎，对了，昨天呢，他跟他室友还打起来了。真的？就因为他室友拆穿了他伪富二代的身份，恼羞成怒了。你说没钱还打肿脸充胖子，非得参加什么赛艇队？现在呢，闹着要退赛，害了所有人。有些人就是爱一厢情愿，把别人想象成富二代，结果发现不是，还怪人在骗人。明明人家穿的也只是普普通通，手机用的都是去年的旧款，不知道全身上哪点炫富了啊？怎么了？前2天我在校门口网吧碰到程浩了，看到他鬼鬼祟祟跟踪宋思义，不知道抓了宋思义什么把柄。回来后两人闹了一场，就开始流言四起了。他跟踪宋思义啊？哎，不好意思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7层，谢谢。
十一，送十一，送十一。浅浅啊，还没吃饭吧？要不要喝点粥？好，我最喜欢吃阿姨做的饭了。哎，见过呀。阿姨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，有点累，歇会儿。那就好。您长得特别像我小时候认识的一位邻居阿姨，您是不是姓周？05年左右住在解放路。你是袁浅吧？对对对，阿姨真的是你，我还就怕我认错了呢。是我啊。妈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袁浅啊？您是周阿姨，那你是宋十一？有生之年啊！原来你早就认出我了，那你为什么不早说？害得我每次都误会你。你对我可不是误会，你对我是偏见。没有的事儿。我妈呢？阿姨去做检查了。你退赛是因为你妈吧？没有的事儿。周阿姨都告诉我了，你们队的赛艇出了点问题，需要钱维修，学校又没有经费，你就到处打工赚钱，想和队友凑钱修赛艇。结果这个时候阿姨却住院了，所以你只能放弃赛艇。我妈说话一向爱夸大，没有的事儿。我又不是第一天认识你，你把钱都给阿姨交住院费了吧？我本来就不太喜欢赛艇，我就是奔那几万块钱奖金去的。但现在，冠军不冠军的也不一定，还得花几万块钱维修。我这样一算，想想还不如及时止损呢。啊，你参加赛艇比赛，就是为了赚钱？是啊，我本来就不太喜欢。宋十一，你骗谁呢？你知道吗？一个人有梦想是一件很不容易的事儿。如果你有什么困难，你就告诉我们，我们一定会帮你的。你看吧，骗人吧？我骗你什么了？你刚刚那句话戳到我痛处了。你说有困难可以找你，结果呢，我需要找你的时候就把我推开了，还踩了我一脚。好啦，千万不要放弃，加油！宋思义，你脚怎么了？我说你怎么不来打球了？原来是陪女朋友。走了，再快点，我不是他女朋友。哎，你疼吗？慢点，慢点，疼，慢点儿。青山，你说他和我有仇啊？我是个山患啊，跟拉牛车一样。我说青山，你怎么了？你好反常啊！没事儿，以后注意安全，别再那么莽撞。我莽，是谁横冲直撞啊？可以说出你的故事了吗？你有酒吗？有水。刚好，正渴着呢。啊，我喝过了。我又不介意。少岔开话题。
我妈那天突然发病了，送到医院检查是心脏问题，后续费用肯定要花很多钱，我家里又没有什么积蓄，我攒的这8000块钱啊，就成我妈的救命钱，怎么敢去追逐梦想？那你怎么不跟大家说清楚？我还不了解他们吗？如果他们知道我家里的情况，肯定会把赛艇的维修费啊全都给我用。我继续待在队里啊，只会拖累大家，所以想着不如找个其他人进来，继续陪他们走下去。说不定他们更想跟你一起并肩作战呢。要不我先借给你点吧，你先撑过这段时间，好好训练，把冠军拿回来，这样钱也有了，名也有了。怎么，你还变富婆了？你可别小瞧我，我可是那种买彩票都能中奖。行，那等你中了500万，可别忘了我。哎，我要去吃饭，你去吗？我就不了吧，我去找刘远航谈一谈。是应该好好谈谈。秦真，扶我一把。你扶我一把呀，秦真。慢点，慢点，慢点。有事儿？你需要做？你确定不是有什么事儿要问我吗？食不言，寝不语。哦。今天去医院怎么了？不是说好了吗？食不言，寝不语。回答。钟思丽的妈妈身体出了点小状况，陪她去医院做检查了。你还认识他妈？我们2个小时是邻居啊。怎么了？没事。或者，你有什么别的想问我的？我觉得，你是不是对我有点误会什么的？问你什么？你和宋思叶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们俩什么关系啊？我跟你解释这个干嘛？我是怕你还有什么别的想问我的。没有。贾思成，林薇，有事吗？我想和你谈谈。谈青山？不是的，当初的事真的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可这半年多来，你总是躲着我，我心里也很愧疚。我们不该是这样的。你还在怪我吗？没有啊。真的？那你为什么不接我电话呢？我手机一直静音状态，而且我们调度期确实挺忙的。那你以后能不躲着我吗？贾思成，我是真的把你当做我很重要的朋友。你上次看我受伤还帮我了，你心里也是把我当朋友的吧？是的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今天还有课，我得先走了。哎，你要有什么需要我的地方，你直接找我。好。拜拜。
我想搬家，搬到哪？你怎么回来这么快呢？那哥们儿没事吧？没事，骨折。骨折叫没事儿？哎，还真是在你那什么都不叫事儿了啊！算了，我改天看看那哥们儿去吧。你继续说。好，这个吧。如果你遇到喜欢的女生，你问她会不会喜欢你，对方说不会，那你怎么办？那我就再换一个人喜欢呗。你还想不想追女生了？这个时候，你应该含情脉脉地说：“没关系，你不会，我教你啊。”什么破玩意儿？下一个。怎么向你喜欢的女生表白？我喜欢你，你愿意做我的女朋友吗？你好土啊！这个送给他。您什么意思啊？你是我的心上人。你确定有人能通过这种垃圾玩意儿追到女朋友啊？你们在做什么？一鸣最近想谈恋爱了，向我讨教追女生秘籍呢。没啊，你问陈启南还不如问 UC。就是 UC 啊。你那是什么眼神啊？我怎么说也是恋爱军师级别，现在只是收敛锋芒而已。哦，哎，那如果你要确定一个女孩是不是喜欢我，那该怎么办呀？女生吗？那还不简单，3步就可以证明她是不是对你有意思。哪3步？第1步，她主动找你聊天啊，聊天。第2步，她愿意和你。你先。你之前好像在校外做过兼职，你都是怎么找到兼职的？第1，她主动找你聊天。上网找。其实吧，我最近手头有点紧，想找个兼职试试。你知道什么渠道找兼职更快吗？搜到兼职的消息，然后打电话过去问就行。对呀，可以打电话。小的时候我收到的第1份礼物就是一个手绘本，我把它都画满了。瞎画满的。第2，她愿意和你聊私人话题。第3，她愿意跟你一块出去玩。如果同时满足了这3个条件，那恭喜你，对你有意思啊！这周末市文艺馆有个艺术展，你要去吗？我最近没时间，就不去。我最近是真的没时间，你看我都开始在网上找兼职了，哪有时间去附庸风雅？那如果你不找兼职的话，你去吗？金教授问的。我就说嘛，肯定是要统计出勤人数。走了。我刚才又说错哪句话得罪他了？刘伟，刘伟，别走啊！
上次我和你说的事儿，你考虑怎么样？啊？一起吃个饭。我没有空。哎，刘怪，今天吧，就今天，想吃什么？啊？下次再说吧。就今天吧。林威，你要回宿舍对吧？一起啊！哎，刘威，哎，你松手。等会儿吃个饭。你干嘛？你干嘛呢？陈浩，你希望我怎么处理这张照片？是发给校长呢，还是举报给你爸？我说你每次都这招，用够了没？不管用了多少次，只要管用的招就是好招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每次都坏我好事儿。你别自作多情才是。走了。谢谢。以后再遇到他，不要害怕，他很怂的。其实我已经委婉拒绝过他很多次了，可他还是这样。对待这种脸皮厚的男生，不要委婉，要直接，毫不留情面。谢谢你啊，我请你吃饭吧，今天多亏你在。举手之劳而已。不过我今天没时间，我要去应聘。做兼职吗？你帮了我，我也要帮你。我有亲戚公司在招大学生兼职，我给你介绍吧。别，本来就是去应聘的，应该的。没关系，如果你的新工作不好的话，你就告诉我，我得报恩。好，谢谢你啊。谢谢。哎，你好。谢谢啊。哎，你那么爱帮助别人，那你帮帮我。我现在特别缺女朋友，你又那么爱出头，见不得我追别人，要不你跟我算了。好狗不挡道。哎，发传单很辛苦吧？我帮你吧。用不着。我帮你发传单啊！你给我。来，发，随便发，快发！真恶心。是啊，那又怎么样？你们发传单是不是有人看着呀？别人看你扔了这么多传单，你会不会解雇啊？干嘛？谁跟你说她没有男朋友的？啊？我还没跟你提分手。想要啊？就拿好。你还要陪男朋友，没有时间发传单。你们几个走的时候把这里收拾干净。等什么呢？喂。哎，许任，一会儿回来顺便帮我带个饭吧。吃什么？都行，你看着办吧。啊，来啊！你要赢了比赛，是不是得请我吃顿好的？那可不。老千，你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啊。我饭呢？你不会忘了吧？让一鸣给你带。哎呀，可怜啊，宋思义，你要不要先洗个头啊？那个水是不是绿的？你头顶上都一片大草原了。你要想说什么就直说。那个袁浅啊，你捧在手心里，结果呢，人家都有男朋友了，你还在这当备胎。哎，我可是亲耳听到他们班琴声说，要她陪男朋友。
挨揍没挨够吗？可怜呐！我不希望她的名字再从你的嘴巴里说出来。还有，她有没有男朋友，我最清楚。袁琴，突然找我，有什么事儿？你最近好吗？很好啊。那你开心吗？挺开心的。你，大哥，好好说话。袁姐，你是不是有男朋友了？是秦深？怎么可能？当然不是啊。啊，原来如此，那就好。我还有训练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什么鬼？你走路没声啊？麻烦让让。这人有毛病吧？时好时坏，忽冷忽热。培美艺术学校，教画画的。老钱，你现在都投这样的兼职了？不偷窥会死。天地良心，压腿兼职，我光明正大看。你想起兼职了？忙点也好，免得你半夜翻来覆去睡不着觉，不知道在想哪个心远的项目。培美艺术培训学校，兼职美术老师，那也不错啊，可以试试。你又要找兼职？你有那么缺钱吗？不是被上家开除了吗？可以找下家啊。也是啊。喂，袁浅，我问过我亲戚了，他那边缺人，你可以直接过去上班了。不用了，谢谢啊。我找到工作了。真的吗？在哪啊？培美，一家艺术培训学校。培美啊，那挺好的，那你加油啊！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你可以随时跟我说。好，谢谢你啊，拜拜。你这还没投简历呢，你就跟人家林薇说你在那儿上班，你就那么怕人家给你介绍工作？
当时在犹豫什么？是啊，我又没有女朋友。秦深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也来上课？嗯。你画画这么好，在这种幼儿培训班能学到什么？啊，他说的上课是当老师的上课。啊，是这样，学校呢又招了一个美术老师，他呢就由你带了。啊。听说你们是同学吧？同校、同系、同班、同学。一时没想到，咱们俩关系居然这么亲密啊！我先去上课了。老师再去帮你拿点水彩笔啊。第一名果然是不一样，学东西就是快。不过这边就这些事儿。嗯。你怎么会来做兼职？我是通过正规的渠道、正规的面试来的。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是觉得你那么喜欢雕塑，应该跟着金教授做项目才对。怎么会来教小朋友画画？金教授那边一年也就几个项目。对呀，我就不一样了。我是看到招聘广告，投了份简历，连面试都没有就被录取了，实在是太容易了。我没有问你。我都说完了，你就当你问了能死？哦。今天新来的那个兼职男老师，好帅啊！听说他跟上周来那个女孩只能留一个。哎，小点声儿，别被那女的听见。没事儿，又没人。你又知道？哎，听说那个女生上周捅了个大娄子。真的啊？领导对她的个人能力非常不满意，这不又招了个新的来接管她？好像是说两个人之间只能选一个。要我看，肯定是新来的那个帅哥留下。你就看人家帅了，不行啊，没出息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我是这儿的兼职老师，我不在这儿能去哪儿？我是说你怎么还不去吃饭？我不饿，我去班上了。你先吃吧。午餐时间班里有托管老师。好懂事儿啊，陈博宇，记得回家要把这个色站好。好的，好，谢谢老师啊，拜拜。哎呀，书包真好看呀！每个小朋友的名字你都记得住啊？嗯。厉害。这就是当老师的基本要求。袁启，你得向晴晴好好学习学习，人家来的晚，上手比你快多了。谢谢
谢主任，我会努力的。嗯。连出来兼个职都要被碾压，可真不容易。希望不会被他压得丢了工作。想什么呢？报告主任，我在领悟您的教学要求。是这样，今天晚上呢，学校安排吃饭啊。你们新来的老师呢？浅浅。林薇。秦深是我们这儿新来的老师。秦深，好巧，你也在这兼职啊？哎呀，你看，我都忘了，你们是同学是吧？那个林薇，什么时候来的？去看校长了吗？嗯，我刚从那儿出来。你还认识校长？何止认识校长啊！我林薇啊，是我以前在那边当过舞蹈老师。对对对，哎对，当过舞蹈老师，你看我这个记性。我跟你们说啊，林薇在的时候，哎呀，学生老师都喜欢，尤其校长特别器重。没有，哪有您说的那么夸张？袁浅，下班了吧？一起去吃饭。别吃饭啊！今天学校安排欢迎会啊，这个所有新来老师都在，互相认识一下啊。林老师，那我是不是见者有份？来呀，一起来！那个，别愣了，走吧，走走走走。哎，同志们，我算了一下啊，咱们离上一次聚餐应该有3个月了吧？今天啊，管够，随便吃啊，不要给我留面子。谢谢主任。哎呀，最近这个画的还不错呢。哎，谢谢啊。看看哎，看看啊，看看人家的风度，你们得学着点啊。是这样，作为主任呢，我提议敬一下新来的同志。虽说他们是兼职，但是在咱们学校没有兼职全职，都是一视同仁。来，眼前。主任，我和你喝吧。现在不是体现风度的时候。女生不适合喝酒。哦。男生喝酒，女生还是喝饮料吧。啊。没事儿。主任，我能喝。这杯我干了，您随意。喝了。哎呀，不错不错，来来来，我再给你倒一杯。哎呀，来，咱们集体敬他们2位。来，我给你倒上。来，干杯！干！看见没有？看见没有？袁乾，你的酒量不错呀，我再给你倒2杯。来。我先去个洗手间。啊？哎。那个，这吃吧吃吧。你想一股子酸味进去。我身上很酸吗？不会喝成什么香？那我也不能被你比下去。我入之前，他们告诉我，班里要参加市里的绘画大赛，差一个导师，所以多招了一个。啊？所以我们不是竞争关系了？哼，你笑什么？笑你不自量力。所以你不是来取代我的？你的实力，谁都可以取代。
他们为什么会这么巧？就在一个班了呢？林薇。啊，对不起，我一下子慌了。1、2、7，好。袁倩，借我张纸白，我擦个脸。那张就可以。有点脏。你是要一包纸巾吧？都没见你还过。都差不多，要不然我用完了还你。不借。真的假的？袁倩同学，你现在这么抠了吗？你以前可不是这样对人家的。借一张吧。连坐。连坐？我得罪啊，老秦得罪你了。哼。袁浅，林薇，你来了。我来找袁浅的。袁浅，昨晚真是谢谢你了，我给你买了点零食作为答谢。你脚没事了吧？嗯，没事了，其实本来也不严重，就是当时比较疼。啊，我也不知道你爱吃什么，我就按照我的喜好买了。无功不受禄，昨天背你的是秦深，你应该感谢他。你们俩以后有什么事儿直接交流，我可不敢夹在中间。拿走。你们俩今天怎么回事？莫名其妙的，跟两座大炮一样，你一炮我一炮的，搞什么呢？我才没有。你们因为我的事吵架了？没有没有，你别想多了。都不要，那我拿走。你脚没事吧？嗯，没事，谢谢。谢谢你的零食。那我先走了。我送你啊。这里。因为我见到就帮你点了。我记得你喜欢喝的是无糖美式，对吧？谢谢啊。你也挺奇怪的，喜欢喝这么苦的东西。我只是喜欢原味的。你要吃什么？随便点。不用了，我吃过了。你找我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直说吧，我们不是好朋友吗？我其实能交心的朋友没有几个，只有你是一路看着我走来的。秦深现在和别的女孩越走越近，我是不是没希望了？你对秦深的喜欢，就这样？是吗？据我所知，
他没有和别人在一起，你这样就放弃了？可是真的喜欢一个人，至少应该努力到最后一刻。慢点。林威，你快点，我们先走啦。啊，等等我。接着，好。哎，你开够了。走，安全点。好。谢谢。去哪儿？前面舞蹈队。嗯。因为我们先走了。谢谢你。不客气。林威，这就是你们班的秦升吧？果然和传说中的一样，长得好帅啊！你说的对，我如果现在就放弃的话，也太对不起我之前3年了。放弃一个人是很疼的。谢谢你啊，贾思成，大家都在劝我放弃，只有你永远给我勇气。你还像个孩子一样，永远那么情绪化。其实之前你不理我的时候，我还挺害怕的，因为我一直觉得只有你一个人是真的对我好，真的把我当朋友的。还好你肯原谅我了。我都说了嘛，我没有生你气，我只是开学比较忙。我们点吧，我记得你喜欢吃什么。哎，小钱你在呢？给你看看，袁浅呢申请去少儿4班，一班交给你了，下周会有一个新老师过来配合。林主任，绘画比赛马上要开始了，以一班的能力拿奖完全没有问题。但是现在换老师可能对他们会有影响。可是他执意要带4班啊，说留下来怕影响你工作。不过我觉得吧，以他的能力还是适合带小班。以他的能力带大班完全没有问题，但是以他的性格，目前不适合独立带班。也对啊，我琢磨琢磨。嗯，那主任我先去上课了。好，好。那个，林主任说了，以后由我来负责4班。你什么时候有空，我们做一下交接工作。不用。哦，那你工作要是出了什么状况，可不要怪我没交接清楚啊。不会。那就祝你工作顺利。还有啊，恭喜你，以后终于可以不用再忍耐我了。林主任。啊？不是说好以后让我带4班吗？好吧，那我会好好指导，争取得奖。谢谢林主任。不用交接工作了。没有，只是我要告诉你个不幸的消息，你可能要再继续忍耐我一阵子了。这个人脑子里是不是有个警戒雷达呀？说话超过5个字就会自动报警。
激光笔，给我。以后你要是再捣蛋，我就跟你爸告状，记住了吗？表哥，我现在通过手机也能监控你了。要是再不听话，直接通知你父母。秦老师，知道该怎么做了？知道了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继续画画吧。都在看什么呀？看我吗？脸上也没有东西，都在看什么？